这一次的改装花了多少钱呢？这边的单子上面总共写了，哇！当你很想改车，但是呢，最近手头有点紧，或是改装品太贵，捏不下去怎么办？教你一个方法，就是看别人改车。看别人改车呢，可以得到一样相同的效果。花钱的事情我来做。今天呢，又要改装我的 Force 2.0， 究竟是改什么东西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Hello， 各位，我们现在来到新北三重，今天来改装的这间店呢，我相信。只要你是新北人，你喜欢改装，一定都听过三重卖场，非常有名的三重卖场。它这边有陈列非常多非常多的改装品，琳琅满目，看都看不完，而且有非常多是非常贵的精品，相信是大家非常想要、非常想要改装的一些零件。那我们今天来到这边，就是要来改我的 Force 2.0。今天主要呢是改装三样东西，严格来讲是四样东西。但是在开始之前呢，一样先让我业配一下这个 ONFR， 我的新款的薄长 T 呢，已经在虾皮开卖了。上一集 S60 改装影片，我穿的是黑色的，今天我穿白色出来，我觉得白色也是非常好看，而且它背后呢14的大字我非常的喜欢，象征了 OneFold 的精神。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们呢，可以在影片底下的连结购买。那当然最重要的是呢，如果你是一个喜欢改装的朋友，记得订阅万佛改车趣这频道，最新的影片你才不会错过。而且看别人改车真的是一件非常舒服的事情，你说是不是？那我们今天要改装的东西是什么呢？我们带各位去看一下，走吧。可以看到技师呢动作非常快，已经帮我们把车子前面拆光了。我们既然拆了前面，就表示说我们今天要改装的东西呢是前面的部分，也就是前总成。我们总共会改这个倒立式前叉，还有卡钳、碟盘跟金属油管这四个部分。那至于我们改装的是什么品牌，我们待会就来看一下。好，那我们现在车子在后面拆的过程呢，我们就来开箱一下我们今天要改的东西，好不好？那我们今天要改的第一样东西呢，就是 PBF 的碟盘。PBF 的碟盘，之前呢我在金山大会师的时候有去稍微访问一下老板，我觉得老板在经营碟盘这一块真的是非常的用心，因为我自己也是一个经营品牌的经营者，那我可以看得出来老板对于碟盘的一个执着的程度真的是大家有目共睹的，非常推荐大家可以装 PBF 碟盘。再来呢是卡钳，这次卡钳大家可能会想说，不就是改个 Brembo 吗？错，我们这一次呢改不一样的，我们这一次改的是 GuideSpeed。 GuideSpeed 的卡钳呢，这个是日本品牌，可能有些人对它比较陌生一点点，但是我觉得它现在的造型真的是做得非常的漂亮，各位可以看一下 GuideSpeed 的卡钳，它这一颗呢，说实在的，不比 Brembo 还要便宜。 Brembo 如果你是484的话，大概也要20000多块，那这一颗辐射呢，它如果是108孔距的，它要28500，但是呢，我手上这一颗呢是100孔距的，100孔距又更贵了，100孔距要33000块，所以这颗卡钳真的是不便宜啊，但是我觉得装上去应该会蛮美的，大家觉得呢？好，那最后一样东西也是最大样的东西，也是我们今天要改的东西，最贵的一样，现在在我的脚底下。老实说呢，我真的等他等了非常久了，因为当初在订的时候，老板只跟我讲了一句，你有生命再来等，因为这个东西呢，厂商那边讲是没有交期的。没有交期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如果愿意等你就等，那要等多久不知道，可能一年两年，也有可能一个月两个月。那时候我真的是蛮想改这一组前叉，因为说实在我玩车这么久以来，我没有改过这个品牌的东西，这一次是我第一次改装他们家的东西。这个就是鲨鱼工厂 XT35， 哇，哦，有点重，近距离看实体真的是蛮漂亮的。我觉得会那么多人喜欢是有它的原因在的，因为鲨鱼工厂我觉得在他们的做工美感设计上面真的是下足了功夫。那我这一次订的这个是CNC下座的版本，因为我觉得这个下座就是要CNC才好看，各位觉得是不是？我订的颜色呢比较朴实一点，我是订全黑的，包含这个旋钮、气瓶还有外管都是全黑，因为我觉得全黑呢，第一个比较好搭，第二个就是当然是你
后面脱手会比较容易一点点。那我搭配的是金色内管，金色内管我记得没错的话是加3000块，所以这一组前叉印象中是好像是30000，够帅就定下去就对了。那三角台其实也是蛮漂亮的，各位可以看到上面的造型。今天不是只有把这一组倒立式前叉装上去这么简单而已，今天呢我们要尝试降避震。大家可能比较知道的降避震就是把避震器全部分解开来，然后我们把阻尼跟内管取出来，把它做一个切短的动作来达到降避震的效果。但是这样子的话呢，第一个行程会变短，第二个就是比较费工，还有我们在跟老板确认的过程中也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如果要这样子做的话，它的外管也要重做，那重做这支外管金额当然就会更高一点点。最后我们讨论下来的结果是，我们要来尝试一个最省钱的降避震方法，等一下呢就来跟各位说明一下。刚刚有跟各位讲说，我们今天除了把这个前叉装上去之外呢，我们还要试着让它看看能不能够达到降避震的效果。现在要用的方法就是我们把它锁上面一点，其实就很简单，锁上面一点，但是它会干涉到车壳的部分，所以各位看一下，现在遇到的问题就是，如果我们只降 2.5 的话呢，现在目前是100的，我们只需要修掉这一块，薄薄的这一块。那如果要再降更多的话，我们要把这个置物箱也把它切了，那就变成说这个置物箱就会有一个洞在这边，所以现在就是抉择的时候。因为我原本是打算可能降4或降5，如果降4降5的话就要切到置物箱，就没有置物箱了。大家觉得该切还是不该切呢？我是很想切啦，哎呀，4公分也要切一点的，一样撞到了。对啊，刚好顶到，这样真的很难感觉出来。等一下轮子装上去的那个高度，然后再來我们还要比的是轮框上去的时候，你的这边会不会去磨到？哦，对，因为会稍微内缩一点。对对，因为角度的關係，角度的关系，轮子会稍微有可能会往内缩。基本上只要有磨到的地方，就也要修掉了，修掉了。所以这个真的也不是想象中的这么简单，因为你要修的车壳部分还蛮多的，像除了那边要修，这边也要修。缩进来之后呢，这边也有可能会磨到，也要修。13寸装高胎的话，基本上一定都有可能会磨到，一定会碰到。我觉得我们先不要降那么多好了，就是我们以不要切置物箱，然后一拜的那个高度。好啊，行，没问题。因为我想说这个高度啊，就是目前先以不要修太多为主，可能降个 2.5 公分来看看那个感觉如何。之后呢，我有可能会装上后一套件，我装上后一套件之后再来看整体车身的比例是不是要再降更多会更好看，因为这个东西早修跟晚修而已，反正晚修也是一样。那没关系，我们就先 2.5 上去看看那个角度如何。那大家画面上看到右边的这个是鲨鱼给的建议高度啊，那另外一边看到的是我们这一次想要装的一个高度，往上大概将近3公分啊。我们把这一片修掉，这边的话是100，刚好闪过这个置物箱，可以不用修，这样的话可以达到降3公分的效果。当然我们还是要把这个定位的部分呢把它撤出来，定位环一样要加装，因为这个是安全的问题，这个不是说你直接螺丝松掉往上锁紧就好了，这个一定要注意它的定位的部分一定要有。好，现在我们 PBF 的碟盘上去了，那我现在这一块呢是 C 扣，然后我顺便把感应盘的螺丝也换成了黑色白铁的，然后旁边碟盘螺丝也换成黑色白铁的，整个外形看起来哇，终于把原厂换掉，因为原厂实在是
愁到不行，我就是一直在等前叉跟卡钳到货，我就要一起上去。今天终于把它弄上去了。这个是 C 扣的 ，BF 的话它还有 T 扣 ，T 扣的话它浮动量会比较大一点。各位看一下，这个是它大概的一个浮动量，会比较大一点。那 C 扣的话，它就相对来讲比较没有这么浮动量这么大，就看个人需求啦。如果你喜欢这种浮动量比较大的碟盘的话，你可以选择 PBF 的 T 扣，不然的话你就是选择 C 扣。正常的培林它的孔径是10，那我们现在呢要装上鲨鱼的轮芯的话，它是12的。那想出了一个解决的办法，就是我们拿6202的培林，它的孔径是15，那我们去做了一个套筒，让它15可以转12。这边做了一个套筒，15转12，这样就可以放得进这个轮框里面，然后又可以穿得进鲨鱼的轮芯。现在正在处理至中的部分，其实左右呢大概就只差 0.1 而已，但是他们还是想办法想要抓得更准一点。可以看得出来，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龟毛的店家才有办法做到这样的程度。那我们等一下就是可能左右的套筒再稍微车过调整一下，就可以把前轮至中了。 A few moments later， 好，各位，我们的车终于完成了。我们现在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次改装完的样子。像各位前面看到的，我们也把前叉呢稍微的往上装了一些些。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装上去的样子，真的是非常帅。我们这一次装的是鲨鱼工厂 XT35， 然后搭配 Guide Speed 的辐射卡钳，再搭配 PBF 的 C 扣267mm 的碟盘，然后再搭配上我们之前去改的克特锻造轮框，整个搭配起来我觉得就是我想要的感觉。但是装完这个前叉之后呢，我觉得这个前叉只有一个小缺点，就是各位可以看它这边喇叭的部分呢，它是没有再额外做一个支架的，旁边刚好有一台 MSP 的。我们来看一下 MSP 的这个比较贴心一点，它有做这个喇叭支架，觉得整体美感上面来讲的话就比较好一点点。这个是我觉得唯一小可惜的地方。如果鲨鱼工厂有看到的话呢，消费者的心声，这边再做一个支架，整个完整度会好非常多。我们这一次为什么要选 Guide Speed 的那个卡钳呢？是因为之前我一直都是用 Brembo 卡钳，但是我这一次就想要换换口味。这个 Guide Speed 的卡钳，我觉得最大的一个漂亮的地方啊，就是它上面的螺丝，你从后面看的话呢，它上面的螺丝是黑色的。Brembo 的话，它就不是黑色的，它的用的是一般的螺丝，看起来非常的不美观。再来就是 Guide Speed 它的卡钳，它背面也是做一模一样的质感，就等于说你正面背面都是相同的质感。但 Brembo 在这个部分呢，它后面就比较没有做的那么漂亮，做的很简单，然后也不会有 logo 在上面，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这颗卡钳的一个优点。但这颗卡钳也比较贵。至于你们想要选择 Brembo 或是选择这个卡钳，就是见仁见智。但我这次呢，就是想改一些我之前没有改过的品牌，像鲨鱼工厂跟这个 Guide Speed PBF 都是第一次使用的品牌，整体的感觉非常的棒。那顺便再跟各位讲一下呢，大盾牌现在非常多人在询问。目前我已经在做支架的部分了，所以等支架做好之后呢，这个模具也已经开好了，就可以开始贩售，预计是在年底之前就可以开放给大家预定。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后面，我也帮 2.0 做了一个专属的牌架。那这个牌架我觉得它的角度看起来我比较喜欢一点啦，因为一般的牌架角度都不是我想要的那种斜度，那这个我做的比较斜一点点。目前也已经在虾皮上面贩售，如果你有需要 2.0 的牌架的话，你可以参考看看这一款。这一款是 Crossfire 跟我的好朋友 JOT 共同联名开发的一组 2.0 后牌架，三重卖场他们也有在贩售，如果有需要的话也可以跟他们预定。最后呢，就是今天最紧张的环节了，到底这一次的改装花了多少钱呢？这边的单子上面总共写了11万，这一次改装总共是11万。总共的项目有 XT35 的倒叉两组，为什么是两组？因为另外一台二号机之后也会改上去。Guide Speed 的辐射卡钳，还有就是定制套管跟一些加工的部分，然后再来就是螺丝。各位有注意到吗？刚刚跟各位说明的那个画面上面呢，有很多螺丝都已经换成镀黑的螺丝了。因为你改完之后，如果你不改那个螺丝，那个螺丝
真的就是不好看。改装就是这样子，就是你当你改了这个东西之后，你就会想要希望它是更完美一点，所以那些螺丝加起来也是不少钱。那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没有，我们还有下一次的改装，东西已经到了，我们来看一下。一样 Godspeed 的 Moto 3卡钳，这个要装在后面的后卡钳，然后还有这个是 VRC 的总棒，左右一对，这个也是下一次我们会来做一个改装的部分。反正我下次来三种卖场就是改把手，然后总棒，前总的上面的部分是我们下一次要改装的项目。反正这样加一加应该有20万了吧，你看花了那么多的钱就为了要呈现给各位一台漂漂亮亮的车子，是不是真的是非常的用心。好，那差不多了，这支影片应该就到这边了，接下来我们就把车牵回去吧。如果各位想要知道说这台车子这样子改完骑起来有什么样的感觉的话，可能回馈的部分我会放在我的 IG 上面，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关注一下我的 IG。 啊，走吧走吧走吧。你又改了多少？完了完了完了 barbecue 了，20000块而已。可以啦，正好20000块。真的啦，就一点点小钱而已。好啦，走吧，我带你去看电影。知道我花了多大的生命危险在拍这支片吗？所以还不赶快订阅起来。现在我打算跟 DTS 合作一款后椅套件，是后椅12公分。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去我的 IG， 我会在文章的底下统计有想要这个后椅套件的，只要你是 B8R 的车系都可以安装。下次见，拜拜。